今天我们来修一台三星 A70进水之后导致无信号的手机。下面让我们来检测一下它是什么故障。现在我们看到它是没有信号的，让我们来检查一下它是否有基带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有带基带的。现在我们来插卡试一下有没有信号。大家可以看到插上卡之后也是没有信号的。接下来让我们把手机拆开，看一下是什么故障。好了，主板我们已经拆出来了。经我们的观察，主板之前是被人修过的。现在让我们来看一下它是否有进水的痕迹。我们在显微镜下观察，主板是没有进水的痕迹的。但是呢，主板是被人修过的。经我们观察，主板是没有问题的。现在让我们来看一下外配充电小板。我们观察到充电小板，它是有明显的腐蚀痕迹，而且元件也有切丝的。接下来让我们来补回切丝的元件，对腐蚀部分进行一个清洁。好，接下来看我们操作。好了，我们已经把缺失的元件已经补齐了。现在我们来清洁一下，然后装机来测试一下是否有信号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开机之后它是有信号的。现在我们来插卡试一下。好，欢迎致电中国电信。现在可以看到它是可以通电话了。因为充电小宝也会影响到信号。然后上一家师傅是没有检测到，现在我们已经把它修复好了。现在我们把手机装好，然后就 OK 了。大家可以看到手机现在已经修好了。你还知道什么原因会导致手机没有信号吗？请留言告诉我们。